养的可胖了，哎呦我天哪！这两天咱们把它杀了啊，炖酸菜啊。好。老王啊，哎呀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两天呢，母猪瘦得特别快，公猪胖了。这样，咱们这回杀公猪啊。我愿意为你，我愿意为你，我愿意为你。我在拽他那一刹那，就心里特别不是滋味。我其实想代表现场所有观众说一句话，你杀我吧，我比他胖。